AZ 疫苗有极低的机会会出现血栓副作用，但民众仍相当担忧。网络上流传医师建议打 AZ 的朋友要吃阿司匹林，能够预防血栓发生。实际询问医师，有不同答案。发生血栓的机转跟一般你动脉硬化产生血管阻塞的机转是不一样的。有些特殊的疾病的族群呢，它对于体内呢会产生一种免疫反应的血栓。 文章中提到，施打前三天到施打后七天都要吃100毫克。虽然阿司匹林对于人体不会有太大伤害，但有胃溃疡、肝肾功能问题的人要特别注意。使用100mg的阿司匹林的话，你胃出血的风险大概是正常人的2到4倍。那随着剂量增高，它的发生的风险的机会就更大，可能也会导致一些肝肾功能的异常的状况。总通报 的率是大概是每100万剂4.2件。台湾 COVID-19 疫苗出现血栓不良事件，几率相当低。医师提醒民众不用过于恐慌，也不需要用药物来预防。大爱新闻台北报道。